那我们今天谈讲台湾的鸽子戏啊，鸽子戏啊，是台湾土生土长的这地方戏曲，但是它的这个艺术的根源还是来自闽南，也就是说，台湾的传统文化，那是和大陆啊密不可分的。所以呢，如果要反对或者用泥巴啊蒙住眼睛啊，胡说八道，那是这个不可能的。即使鸽子戏，它的艺术的根源还是来自于这个大陆。两个根源，一个就是鸽子，一个呢就是车鼓。车鼓本身就是小戏，车鼓的这个音乐啊，它主要是男音啊，男音的这个是男音有直谱曲三种的那个曲的部分，这个曲当然是民间的小调为主所构成。那么鸽子戏呢，就这种车鼓的踏的那部分，而摇呢就是鸽子戏，就是鸽子，这两个结合，对于中国戏曲的原生的问题，我是花过一些时间去探讨的。所以呢，这个古今呢，就可以把它打通。各位呢，我们在这个课程，我们在上学期讲这个戏曲原生的时候，曾经说到，从先秦到这个唐代，都是小戏系统的天下。那么里边几个呢？一个就是战国年间的屈原的那个荆襄之地啊的楚歌的这个什么九歌啊，各位知道那是楚国啊南的这个歌谣。那么但是它是以这个什么宗教结合宗教仪式产生的啊，所以是这个是宗教仪式里边为主要元素产生的。我也和各位说过啊，戏剧戏曲本身呢啊，戏剧戏曲本身的过程已经不是单一元素。包括我们所说的戏曲小戏，它的元素里边已经有歌舞乐，当然乐可以不要，歌舞是一定要的，然后还要怎么样，还要观众，还要剧场，还要代言等等这些元素。但是小戏里边每一种小戏啊，它的这个直线的差异，其实就是根源于什么？根源于它的主要元素的不同。比如说，宗教挪移小戏九歌，挪会写吧，人字边那个，宗教挪移小戏，那么它的这个主要元素就是歌舞和挪移。所以挪移变成它的特色。那像宫廷里边的幽灵小戏，宫廷的幽灵小戏，幽灵的当然也有歌舞，但是幽灵的闪烁，闪烁就用说话口白，
闪烁啊，对印文来说的啊，闪烁呢的古籍诙谐就成为它什么呀？它的特色啊，因为它这个元素不一样。像太遥两，它是一个乡土的小戏，那它的主要元素就是太遥，所以呢，它形成一个地方性的歌舞小戏。我们还有像东海皇宫，东海皇宫还记得吗？它是一种武术对打，对不对？武术对打，那是以杂技为它的主要元素，所以它就是武术杂技为特色的小戏。所以小戏呢的各个观念呢、啊，好些戏曲学者没弄清楚的，就是小戏呢，它可以多元并起，多元并起。因为第一它简单，它主要元素不一样，它就各有职性，各有特色，啊，不像大戏呢，它有几个元素啊，它发展完成的九大元素，各位还记得没有？比怎么样？故事，曲折复杂的故事，啊，还有歌。这歌当然要艺术歌，达到艺术歌曲的歌，舞蹈讲究肢体语言的，啊，音乐那也就企业的这个配合靠的，啊，还有代言体，啊，还有这个狭隘的剧场，啊，以及这个讲唱文学的叙述方式，啊。等等这些呢，我们都说过九大元素构成，而九大元素都是要每个元素都要发展完成，发展完成要把它融汇而为一，所以必须要什么酝酿的那个什么呀，瓦舍郭楠的出现。所以我们说过，为什么大戏的完成呢，要等待到什么在宋元，因为没有宋元的都市的那个结构，啊，沿街开市，啊，金武不尽，没有宵禁，啊，百姓呢可以在那么广大的娱乐场所瓦舍里边去游乐观赏各种技艺，啊，里边又充满了怎么样人物啊？乐府歌妓和书会才人这两种人物，去把这些艺术的主要元素把它调和融合在一起，再发展为大戏。这个过程啊，还有它的高难度，是超过世界任何的一个表演艺术的，因为它的过程元素太多了，它每个元素都发展完成。可是小戏的歌是个歌谣，是满心而发，适口而成，啊，简单。舞蹈只是一种肢体的韵律，没有达到肢体语言，啊，类似这样的都是属于初级的。音乐只有怎么样？只有打击乐，啊，说拿音乐来说，最原始的是打击乐。然后开始有什么呀？有管乐，最后才什么呀？弦乐，更高级是管弦合奏，啊，不出这四个步骤，啊，当然我们的大戏一定是管弦合奏，而小戏呢，它只要歌为主，歌谣为主，那个它。肢体的语言只是个韵律动作而已，配搭的节奏而已，所以呢，艺术元素非常的非常的这个简单。丑扮的意思就是说，他穿的就是民间的这个生活服装，而不是戏曲的这个舞台的
化妆。那剑瓣呢，就是戏曲的舞台的化妆啊。所以呢，他比如说，祝英台所穿的衣服，还是在那个小戏100年前台湾的女性穿的衣服啊，里边的那个彩蛋呢，也就是乡下的这个阿婆之类穿的衣服啊。梁山伯穿的呢，就是当时候的年轻人穿的那个衣服，就这样演了啊。那祝英台要男扮女装怎么办呢？他也不必要扮不装啊，他就头上戴一顶男人的草帽，就叫男扮女装啊，啊，所以非常的简陋有意思。同时呢，他也合乎小戏的许多的这种特色，一定是男扮女装，没有女性演出。这个是我们中国小戏啊，它的一个特色。因为古代啊，女生啊，在大庭广众演戏给人看，没有哪一家的女孩子，太太啊，或者是小妹啊，或者女儿啊，她的哥哥啊，她的丈夫，她的这个父亲愿意的，所以都必须男性怎么样来扮演。那缘故是什么呢？因为小戏的特色是什么？是正经的还是不正经的？都是古籍诙谐调笑，尤其男女间的这个调笑，所以在舞蹈的动作里边也有很多猥亵的那种动作。如果真一个女孩子，一个男孩子不是。可是现在的车谷我们去调查，那就无所谓了，男女对眼，看古代就相当猥亵，但是在现代就没有关系，可是以前不是，所以是他男扮女装，丑扮男扮女装，而且都在怎么样，广场上，就广场呢踏摇，就是画一块地在上边演出，不是在舞台上的，所用的道具最喜欢怎么样？女性就怎么样，手帕，男性呢就一把雨伞，或者一文人读象征读书人就一把什么扇子，这一些，这些简单道具是增加他舞蹈的这个肢体的长度而已，衣服都随便。像这些就反映在什么呢？反映在像四九弄啊，它就叫做弄曲，那小戏的意思啊。或者呢，从这个车骨戏移植过来的翻婆弄啊，这个牛犁歌啊，或者是公鳖婆啊，桃花过渡啊。这一些呢，都是由这个车骨戏啊踏摇这么过来的，但它改成这个闽南语的这种歌词的演出啊，这个我把它叫做落地勺歌子小，落地勺，落地勺歌子小戏。这是第一个阶段，距离我们现在大概100多年啊，就现在来说，我当年呢，当然距离现在是距离我那个时代的，80年左右，现在已经120年，因为民国70年，就1980年，是吧？三十四年前啊。第二呢，叫做。老歌子戏，老歌子戏就是由这个乡土踏摇的，但是他演出的
是陈山五娘啊，或者是孟姜女啊，或者是这个梁山伯祝英台啊，金箍赶羊啊，十四季这些情节已经到了什么，到了复杂的大戏的情节，可是舞台艺术还是非常的质朴。我就把它叫跟着宜兰人说，叫老鸽子戏。老鸽子戏是宜兰人说的，但是我认为它已经第二个阶段。那鸽子戏开始怎么样长进上来的呢？大概在1920年吧，1920年代，鸽子戏在演出的时候啊，恰好啊，看到呢舞台上，的大戏啊，视频戏的演出，正好舞台空着，人家演神赛会演视频戏，那时候舞台空着。这一些怎么样呢？鸽子戏的演就上台演出了，在以前甚至于什么样，为了给更多的人看，把两个牛车并在一起，就在牛车上面，使更多人可以围观，这时候呢跳上舞台演出了视频戏，观众应该由于语言非常怎么样相通。不像南管北管视频戏的语言都不是纯粹的闽南语，所以受到观众很大的怎么样，很大的这个欢迎那么从此呢就开始进入了所谓的这个野台鸽子戏。所以第三个步骤就是野台鸽子戏。野台鸽子戏受到欢迎，大概1927年或者1925年到1927年之间呢，就有人呢想到说，大家那么喜欢，为什么不把它弄到戏院里边演出啊？拿来做商业性的演出，所以。在台南、台北就有这样这个演出了，一说就进入了内台鸽子戏的演出。各位想一想，内台鸽子戏就固定的演出场所，就会有固定的剧团、演员、组织结构，这个商业这个什么出资的主持人等等。那要为了招来观众，会不会用心用力啊？就因此那台鸽子戏，它就开始艺术上各方面有所发展。那么它会，中国戏曲的发展里边，新兴的剧种一定会像怎么样？会效法怎么样？当时候的主流剧种的艺术，主流剧种的艺术。任何朝代都一样，就拿京剧来说，京剧会向什么学习的？相比他找的梆子戏，还有怎么样？主流剧种，什么戏啊？昆剧来学习啊，几乎都是一样的因此，他就对于当时台湾本土有的戏剧。大戏，像这个视频戏、北管戏、南管戏这一些呢，汲取这个滋养。那他因为是原生于乡土，歌舞音乐都比较简单粗浅。所以容易呢融入这个观众群，
而且朝着比较现代化的路途 来走。而那个时候咱们中国的戏曲啊，比较现代化的一定是念路的，还是这个海口的商业都市啊，当然是上海啊、福州啊、广州啊之类的这种接受外来这个商业文化比较容易的地方，所以他就向福州戏啊学习这个舞台的这个布景的艺术啊，所以在我们那时候啊，都还可以看到呢，找这个福州的师傅画布景啊，他那个布景是一层一层的，远到野外的拉起来就是野外的风光，远到怎么样厅堂的就是厅堂的风光啊，这些啊，反正戏曲的这个布景呢也不会很多啊，都可以这样来运用，所以福州戏的这个布景进来了。那么进入内台歌子戏啊，可以说歌子戏就往这个发达的路途前进，使得这个什么呢，当时候的台湾人啊都趋之若鹜啊，趋之若鹜。于是后呢，有些未到之时，日本人就开始觉得哇、哦、这个歌子戏的影响力很大。那庶民广大群众的常常是什么样，常常呢就会有比较鄙俗的，违背那一些怎么样所谓善良风俗，所以就开始了对歌子戏打法。但是呢百姓喜欢的，你怎么越打法越怎么样，也越胜啊。可是紧接着后来日本人侵略就发动这个侵略，就把台湾呢的这个文化开始加以禁止。禁止里边有一项对戏曲啊影响很大，叫禁古乐，就是凡是本土的表演艺术通通禁止。刚说影响这个民间最大的这个表演艺术当然是歌子戏、布袋戏，对不对啊？这两种最主要禁止。要演可以，就演出我所规定的内容形式啊，然后就有一种这个什么挺这个爱国挺进队之类的，拿歌子戏、布袋戏作为他们侵略宣传南进的工具啊。但台湾老百姓呢也很聪明，演歌子戏、布袋戏的时候就会派这个什么呢，一站一站的这个侦察从剧院的旁边开始布哨，日本人没来的时候就演我们的歌子戏，日本的警察从哪里来，啪啪啪就传来，坐在里边休息的这个什么穿和服拿武士刀的就出来，出来人日本音乐一坐哦，就开始这个强暴武打，这样骗骗日本警察啊，这种情形。所以那个日本人有他们的政策，我们台湾老百姓也有台湾老百姓的对策啊，一样。但不管怎么样，这个传统艺术是被压抑的。我非个人呢非常不喜欢甚至痛恨戏曲
文学艺术被当工具化，被当工具化。我也和各位说过啊，我观察我们中国戏曲的这个创作的动机和目的啊，最起先就是一种奉献啊，拿表演艺术幽灵的奉献，对上位者、对君王的奉献。然后儒家的思想怎么样？就教化，对不对？和这个表演艺术做教化。但这一些教化都不是政治目的，而文人怎么样？考不上科举或者失意，像太史公那样写《史记》，他是什么？抒愤，发泄胸中的那个不满愉快，说抒愤。那像欧阳修啊，像这个，哎呀，做人要像欧阳修那样的。一辈子荣华富贵，又有文学，又有什么？做苏东坡还是苦难参半，做杜甫一天到晚没饭吃，哎呀，严格。所以呢，我看一看呢，我还是喜欢做欧阳修。欧阳修没什么灾，小时候穷，所以归穷，长大以后都是。那有一些这个什么呢？达官贵人，他涉猎到戏曲。它是用来怎么样？用来做一种游心啊，就孔子所说的游于意的那样的一种心境来写的啊，是把它当作呢写这个什么呢？风雅啊，表现自己的一种潇洒啊，来以此来作为一种心灵的愉悦。那这个当然也有，这第几样啊？再回顾一下，一个奉献、教化、书分、游艺啊，游艺，还有最多的是什么？你知道吗？写情啊，人世间永远呢写不完的这个情，所以言情之作。事实上我认为是占着中国戏曲最大宗的啊，而且呢是文学里边呢最写不完的一种题材，因为这爱情情感呢真是每个人的心灵感受都不一样的啊，只要你写的真就会动人啊，所以这一些啊也写的最多。大体上呢是这几样，大体上是这几样。当然呢也有些什么为了一种这个庆典啊庆贺啊，那种呢就不多啊，一种这个仪式性的庆贺的写作啊，勉强要说就这六样。而其中啊就是晚清以后戏曲开始被当作政治革命宣传的工具，然后国共斗争的时候就国共攻击对方的工具，抗日战争是抗战宣传的工具啊，台湾过来这里就是反共抗日的工具啊，都变成工具化了，这个是的遭遇啊。那么歌子戏也一样，所以以前演出我去评审过这歌子戏啊，他演出的内容啊，总是演来演去到最后都要拿出国旗来啊，胜利吧。把国旗青天白日满地红插遍中国每个角落，这样做结束的，这个表示主题正确啊，都有，所以这是歌子戏，当然在日据时代也成为黑暗的时代，整个艺术文化
到1945年，就台湾光复，光复以后啊，老百姓开始回到祖国怀抱，当时真是台湾老百姓很兴高采烈，回到祖国怀抱啊。如果不是那个陈仪啊的问题，是不会有228事变的。在这种情况之下，台湾的这个本土文化、传统艺术呢，又如雨后春笋那样的恢复复兴了。所以以前的戏班家里有几套衣服，马上就整理，就开始组成戏班，大演歌仔戏、布袋戏，啊，变成这个什么，台湾戏曲进入到高潮盛世的时代。所以歌仔戏呢，它这时候也开始算成熟。所以从1950年代以后，是歌仔戏发达的这个黄金时代啊、嗯。当然，这个什么呢？念台歌仔戏也非常发达。念台歌仔戏啊，其中啊，后来影响台湾很大的一个叫麦寮的公乐社。麦寮会不会写啊？麦子的麦。寮就是草寮的那宝盖岛，麦寮的工乐社，工打工作一的工乐，快乐的乐，麦寮工乐社的陈成山先生，我曾经访问过他两次啊，这个他把他自己不会演戏，但是他把歌仔戏当作他的事业，所以他的剧团后来有到7团，第8团就歌舞团。你们知道现在不是歌仔戏界很有名的小咪吗？就是公乐社训练出来的啊，好些啊，什么大概许秀莲啊或者什么，都是从他们那边训练出来。他对于招募来的演员是经过教育训练的，所以他是那台歌仔戏呢发达成为大型歌仔戏，我把它归为大型歌仔戏。因为呢，他一团就不是像现在一团120个人就一团，他们都是50-60个人以上的这个大团。他呢服装道具哦，那很讲究。这个舞台的声光变化布景都是刚才我们说的胡桌啊，这些请来的师傅，还有他开创了这歌仔戏第一个开始用剧本演出的。各位要知道乡土戏曲啊，他刚延伸成长的过程里面啊，如果没有剧本的话，它不算发展完成成熟。一般呢，在成熟以前，都是用一种叫什么木表戏啊？木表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由一个排戏的师傅，把今天的演出，比如梁山伯、祝英台，第一场草桥相见，第二场学堂风光。第三场这个什么呢？是八相寿。第四场这个什么回，这个什么呢？访祝新奔啊。第五场这个什么，这个楼台会，类似这样排列出来。那么角色大概有谁的担纲啊？根据这目标，把演员集中在一起啊，一场一场的说。那演员呢就听这场我要做什么。那你们一定会觉得奇怪，那这样一上场就可以演吗？啊，可以的。为什么？因为像这种乡土小戏啊，它的曲调旋律是复杂还简单的、啊、是简单的啊。
就是它的那个腔形是固定的，而套进的这个词往往是演员即兴的。它这个即兴的词呢，因为入久以后啊，就会使自己呢，所背的那些呀、套语，所谓套语就是离别的时候就套什么语，对不对啊？吵架的时候就套什么语，这些套语应用纯熟，而且可以押韵就可以了，也就是说用他的歌词来套入这个腔形里边的演出，那如何判音乐配搭呢？这个因为我调查，我都观察了，他们有所思的，有所思的。比如说蔡安永打鼓，看了演员，哦，他比什么来？哦，他需要你给他什么曲调？锣鼓点名，锣鼓点一打，弦子就知道是什么了。这个一个手势，锣鼓点指挥，弦拉起乐器的就来，他就唱了。哦，所以呢，非常的这个利落，这个叫目表戏。你们知道，我们不是诵经杂技院本里边有一种角色叫什么影戏，对不对啊？那个影戏事实上就是这个，那个影戏啊，其实也是这样，不是像现在绝对的道理来，它等于是安排戏曲的这个，上下场的这个演出啊等等而已。而陈青山先生呢，他向我说，你知道，在我高中毕业，我的朋友去小学教书的那个时代，一个小学老师是480块钱一个月，台币，叫新台币。陈诚山请人写剧本，你猜一本多少钱？4万块，4万块。所以呢，他编出来的那个剧本呢，就是四句联，就是出口都成章，都是四句，绝句型的这个。民间歌谣的都押韵抑扬顿挫，那演员开始就会根据这剧本演出，这个互相对打，哇，观众听起来好爽，因为语言的这个什么呢？这个对台湾老百姓来说，这是一种很美的语言，很悦耳的语言。所以他的那个剧团到处都是疯狂的，他的剧团，他向我说，他在哪一个地方演出啊？家家户户都开车去的，你们知道开什么车？牛车啊！胡老师又开牛车去看他的戏，说慢摇工乐社在当时是台湾的歌子戏舞台艺术啊。夸达到最高的，所以陈诚山先生他能够重金礼聘这些编剧者，这些编剧者都学养相当丰富的那个私塾的老师。当时话民间呢，汉德先就是教汉在日据时代教这个台湾的这个认识我们。传统的这个汉学的，所以他们对这个修为很高啊。那些剧本呢，都还保存。我说这些剧本，我帮你出版，帮你出版。还有你们的这个有关工乐社的历史啊，我去访问他的时候，他已经是1986年是吧？所以他已经歌子戏已经没落了，他已经
已经不经营歌仔戏的那个时代。我还带你们沈东老师还有刘南方这个啊黄秀锦几个我指导的学生去。我就责成刘南方说你把它整理。刘南方果然去整理。啊然后我就找了联合报经济日报的出版社联经出版社啊带他们去看。然后就同意给他们出版。这样的情况。后来呢联经因此对我非常的什么盛大的欢送因为我要到德国鲁尔大学教书。我那个时候是要把这个台湾的这个从事的这个传统艺术的这个乡土艺术的工作啊告一个段落。啊在那一年呢我把它办了最盛大的一个活动啊我和各位说过2000多个演出人啊观众100多万的那一次。结果我就到德国去教书没想在这中间主持来办这件事情的那个副总经理癌症去世了。一回来以后我会忙着其他的就没有留意这件事情。等我想起来说跑去了他们把这些因为陈澹先生也去世了。去世了以后他的祖孙就把他捐给了电影图书馆。啊电影图书馆一捐进去以后就啰里吧嗦了。那我最怕我很怕就麻烦的人。啊这个联经出版公司也没有那么积极就停下来。不幸的我的一个朋友当过文件会主委的邱坤良他后来呢就把它拿出来了啊出版了。所以现在陈澹山先生的这个整个的剧本啊是已经印出来了。啊研究歌仔戏的人就很容易可以去应用它。啊这个是歌仔戏发展到传统歌仔戏里边大型歌仔戏艺术舞台艺术算很成熟的一个阶段。下边呢我们就要来谈这个歌仔戏的转型这个筹办落地哨老歌仔戏传统对不对野台歌仔戏还有什么内台歌仔戏还已经进入到内台大型歌仔戏啊还有受日本遗毒的啊那个等一下再说。可是时代呢的潮流各位知道啊一个国家衰弱外来的文化思想就汹涌进来啊台湾呢在那个时代你也知道是风雨飘摇的所以啊东洋风啊日本的这个禅语的这个虽然禅语但是还影响很大还有美国人啊把我们当作一个殖民地次殖民地一样的一个附庸国家所以对于自己传统艺术文化就慢慢怎么样这个越来越没有信心啊所以传统文化艺术啊本土艺术文化就慢慢被这个遗忘你看以前那个南管音乐啊是等于是一种民间的一种消遣音乐寺庙里边的那个锣鼓大锣大鼓的北管音乐啊也都慢慢看不到、啊、这个要做田野调查要去挖掘才能找出来你看我当年做这个田野调查的时候我是
应用什么样的关系呢？比如说车库，我知道是在台南高雄，然后就台南高雄的朋友，你当地你帮我到你的乡公所镇公所去找可能的迹象给我啊，然后我们就去了啊，找地头蛇。我很善于利用地头蛇，尤其九党党魁这个身份很有作用啊。到大陆田野调查，我也都一样啊。这个，比如说到这个云贵一带，我就知道我的好朋友，上海的叶长海教授，我说兄弟啊，你来加入我这个大陆地区的戏曲的田野调查啊，我呢只要你收集一些啊，当然有工作费，收集一些你这里的这个什么戏曲的政策啊、制度啊，还有呢，就引导我们去做田野调查，大家一起玩，一起喝酒。所以我第一就飞到他那边去啊，然后把学生我供的再到这个广西贵州啊，因为他戏曲学院里边都训练这些什么全国各地来的剧团团长，还有什么呀，还有导演，起码这种的阶层的。所以呢，到云，比如说贵州广西这两省，他一定有他的这个人嘛，所以他一声令下啊，我们飞机到了，有人来接机，车子都准备好，当前是我们自己出的啊，准备好。然后呢，我说有什么好看好吃的也很重要啊，所以一边的调查。那剧团去的时候啊，他们都因为同胞之情啊，两岸的这个都特别什么。比如说我到贵州啊，那个普定县啊，县里面唯一的一部车啊，那时候1991年左右啊，一部车。连县长、教育局局长、文化局长，通通撇我们去做调查，坐一部车，还办了一大桌请我们呢。哇，那个猪肉都是这么一大块，夹都夹不开的，很有气味啊。然后一下了这个什么呢？到那个村子里边，就是贵州里边的，你们知道，当年啊。元朝留来的梁王在那里，梁王啊，而这个朱元璋就派了哪一个人呢？好像什么英的之类的，去那边屯田，所以他的那个军队屯田的地方啊，都叫比如说姓蔡，他叫蔡官屯、上官屯。这样子的屯田区域啊，我去过两次。那普定县那边有地势啊，哇，我很感动，我就知道，所以我先准备了好些洋烟啊，好些洋烟呢。一下了车，不能走进去，泥泞不堪，因为那个真的泥泞不堪，又刚下过雨，所以呢。我这个皮鞋管什么呢？人家你看红旗招展，全村的人都出来迎接你，你还怕死？所以去到啊，每个人我都送一包烟啊。一进去的时候，哇，全村，整个上官屯、蔡官屯的人都围了一大圈，里边呢有两张破沙发都搬出来了啊。我和县长，我起先不知道他是县长，因为看起来像个老太太一样，穿的是江青衣服。将军式的那个衣服啊，后来我知道他，哎呦，你就是县长，刚才一直都没有好好这个，啊，接着这什么呢？有一位这个小学老师，啊，弄一个红烛啊，就
把他做了一首啊不通的，律诗朗诵给我听啊，那你知道曾老师一个即兴赋诗的人，我很即兴就回答他，然后一个绑着马尾巴的这个小学女生啊，就用一个塑胶瓶子插着塑胶花向我献花啊，然后呢开始看地戏。我一看，哎呀，这个地戏啊，就军容，就说书面上你所学的和现人马上就结合起来。这个学问是这样触发，互相触发的。我说这个军容，这个我就把他们剧本收集下来，一看，这还用说唱的本子演出。所以他在唱的时候，我大体听懂了一些。我说这是叙述体，要还没有转化成代言体的一种现象。你看这个是在戏曲的一个演进里面有多重要啊，类似这样。还有一个这个什么呢？北曲杂剧是元杂剧啊，很难解释。元杂剧怎么关汉卿一出来就那么了不起的这个？剧种，我一直觉得他前边一定有东西。后来我看了刘炼之先生啊，刘炼之是大陆原来很有名的学者，他对于这个金代侯马董牧，在那个时代能运用田野考古来做研究的人，两岸恐怕没几个人啊。我看到他的这个金代侯马董牧的那个报道，哎呦，这个了不起。刘先生所说的推测是三世纪初戏曲已经相当成熟。后来我也到这个山西去啊，侯马董牧我也钻进去看啊，那个还有永乐宫里边的那个宋德芳的那个石棺木上边有那个戏曲雕刻啊，哎，我也去仔细看啊，啊，还有一些这个什么舞台啊，啊，元代许多舞台啊，朋友都带我去看，我把这结合起来，再比较金时代定位，它是在这个金少尉王年间的，然后呢，元初。宋德芳是元初，还有一个有墓碑的万全县的一个什么什么什么王府一个庙里边的舞台，那是自元八年的有定位的东西。把这些一比较啊，包括你们大家都知道元杂剧的这个什么壁画啊，元杂剧的壁画是泰定年间的。这一比起来，我的理论成立，就是燕窑在金代的什么时候就有，然后由燕窑转变成窑墨，把这个后梁就填补了。你从窑墨燕窑，从名字上就知道它是民间的东西，但杂剧要到至元年间。杂剧才被文人用上，这是在至元年间，所以这中间的空档就构筑起来。所以田野调查和我以前的推测完全一模一样，啊，完全一模一样，以实物来印证这个学术，啊，这一点的是任何戏曲史都还没说到的，啊，还没说过。所以我们做田野调查也。它的这个意义啊，那台湾呢就在这个这个刚才说陈澄山的努力之下，可是后来呢啊，由于新媒体对不对啊，这个西方的许多表演艺术进来了啊，还有电视，在1961年。民国50年代啊，1960年代的时候，台湾电视开始有了，大家就怎么样，
哎，就在家里看电视，啊，所以呢，歌子诗也开始进入家庭，在电视里面，起先只是录影而已，啊，还在这之前，歌子诗很盛的时候，农人、工人种田做工的时候，没什么消遣，于是后呢，就喜欢听歌子诗，所以开始兴起的广播歌子诗，就1956年开，大概那个时候开始广播歌子诗。他广播歌子诗啊，对戏曲的发展也有很大的用处。他是组织像一个剧团。然后怎么样呢？大家围圈圈坐在一起，啊，扮演张生的就唱张生，扮演红娘的唱红娘，这样磨唱。这种情形啊，在说唱要转化成为戏曲的明代呢，对《西厢记》就这么演唱过，叫磨唱，啊，由。坐下来了，收场，开始分角色，然后分角色把这些都站起来开始演，就变戏剧了。所以收场艺术转化戏曲就这么简单。我们当时候的这个歌子戏是电台都养了歌子戏团，你们知道杨丽花就出生于什么？出生于。正声广播电台的天马歌子戏团，那这个呢？这种艺术能发挥哪一点呢？歌唱啊，因为大家听是听你说你唱，说歌子戏的说唱艺术在广播电台就兴盛。陈登山先生我说，他说我觉得呢，哎呀我。每一次演出虽然剧院坐满了人，最多也不过是几百人，或者再大的戏院1000人就了不得了，在那个时候1000人了不得了，还太少啊，我把它弄成电影呢，一拷贝下来同时就有很多剧团在演出一样，所以他就开始了拍电影。在这之前有人拍过16厘米的没成功，他呢资本大，他就拍了一个薛平贵与王宝钏。这个歌子戏电影一出来啊，大家兴起好奇。他说在台北当初圆环啊，这里你大概记得圆环那边有爱国中央，这个两个戏院。他说啊，真是奇破了窗户啊。啊，那观众热烈急迫的冲，从此仿效他的就多，从此有人就动脑筋做闽南语电影，所以闽南语电影也因为陈登山这个而起来的。因此呢，歌子戏你看，他开始由这个大型歌子戏转型为广播歌子戏。还有这是什么呢？电影歌子戏，最后电视歌子戏，这样三种这个类型。那么在这里边，就舞台上的艺术慢慢就流失，然后呢就开始衰落。衰落呢，声光电话，专门不管艺术歌唱，用声光电话讨人喜欢的。然后美其名为 opera， 所以后来台湾歌子戏的这个剧团都叫什么什么歌剧团，对不对啊？都叫歌剧团，就是这个 opera。那这个 opera 呢，慢慢呢，因为它里边呢、啊，演的就慢慢荒腔走板，剧情呢乱七八糟啊，有时候呢，这个。
舞台上一下唱日本歌，一下唱西洋歌，一下唱台湾流行歌，啊，一下子日本的枪霸上来，一下子这个什么乱七八糟，爱怎么演都，我看过实在不忍触碰。那 opera 呢，闽南话就变成 opera。opera 一来就什么呢，就语义就转变，它原来的意思还是说我是要走歌剧的舞台，变成 opera 以后就是乱七八糟的意思。就像闽南语啊，有一句成语啊，你们大概听过，叫胡萝卜节。胡萝卜节事实上是什么呢？新疆的乌鲁木齐啊。那乌鲁木齐大家只听说过，没有看过。那乌鲁木齐变成胡萝卜节，这在闽南话就变成很乱七八糟的这意义。所以你看这语言的转化会是这样。好，电视歌只是侵入家庭以后啊，又和歌剧结合在一起，慢慢的呢，这个歌仔戏啊，它呢，艺术上啊，就失落很多，啊，而这个变成什么呢？徒存其名啊，连实质内涵都快要消失掉，因为电视的荧光幕和舞台的剧场是差别很大的，一个写实剧场，一个是什么呀？象征剧场。所以呢，只唱了几句这个歌仔戏，半个小时广告扣六分钟，演24分钟里边能唱几支曲子嘛？啊，所以那个曲调越来越消失，而且编剧就开始什么不懂得闽南语的，像当年有个狄青，对不对？很红，但是很有名，用国语写的，普通话写的，说唱出来都不像歌词调，已经到了这个，我给他名词说，这是什么呢？闽南语连续剧，不是歌词戏，它是闽南语连续剧。后来我碰到了，在1980年代，1991以后啊，什么时候我一下记不很清，我碰上了，不是我碰上，而是河洛公司的这个河洛歌剧戏团的刘忠远，他呢当时就经营培养了很多歌剧戏演员。刘忠远先生呢，他是一辈子从事歌仔戏，啊，培养了很多的歌仔戏人才。你们能想到的台面上的都是他训练出来的，包括现在唐美云、徐晓芬、小米，这个廖老师也都是他跟过。他也是经历了广播歌仔戏啊出来。他河洛歌仔戏呢，他就找我要挂名做艺术总监啊，我说好啊，那把我们的理念呢沟通一下啊，我说啊，你现在呢要拉回啊，以那时候就以台歌仔戏为主要，我说把以台歌仔戏啊再重新回到剧场，你一定要在艺术上提升的精致化，啊，所以我就写了一篇呢，就从野台到国家剧院，副题叫《歌仔戏精致化的六大诉求》，就等于是我对于歌仔戏呢要改良啊，要提升的这个一篇文章，在《联合报》连载3天，那。我也和刘忠远说，第一要提升就是歌仔戏的思想性啊，说你剧本呢的选择，所以他就从大陆啊一些啊已经成名而有深度的剧本，把它改编为这个什么呢歌仔戏
因为他那合作的那时候陈聪明啊、陈德利啊，还有这个那个石文富啊，都是当时鸽子戏的这个可以说相重要又有见解有艺术的。因为石文富啊，他导演啊，还有他们的语言性很高啊，我就强调说要重新把鸽子戏取掉再恢复，一定字幕要打清楚，什么调都要打出来，歌词的内容要纯粹的闽南语啊，我给他们监督的这些，而且呢你一个幕打出来啊，就要让观众一瞄一眼就可以结合耳朵出来，而不能够打出来字幕呢啊，弄了一大片不知道从哪里看起，一句话就一句唱词，就一个片子啊。我说这样呢，对歌子对这个观众训练啊就提升啊。所以那时候我们合作的相当好啊，这个一打出来都把我排在什么艺术总监啊，然后才是制作人，来对我相尊重。当然我是义务的为他们服务的，所以河洛鸽子戏就变成精致鸽子戏的代表啊，然后就进入了现代化剧场啊。现代化剧场就是包括国家剧院啊、国父纪念馆啊，或者社教馆、各地文化中心这种现代化剧场。所以鸽子戏呢，在这些年我亲自，当初国家戏剧院是不准鸽子戏、台湾乡土剧团传统进入演出的啊，我正好那时候影响力比较大，开会的时候我就说，你们知道所谓国家戏剧院啊，第一要扶持的就是本土文化传统艺术文化，而不是西洋一天到晚演西洋，你们认为西洋的这个艺术才是艺术吗啊？我说这不对的，这个本末倒置啊。那有人就说，我说像鸽子戏就是要进入国家剧院，那有人就说，那曾教授你来处理啊，我说有何不可，我有一个口头禅都说有何不可啊。结果那个两厅院主任叫刘凤雪，那就叫刘，果然呢就叫我主持，给我10000块钱车马费。你说我故意选择了宜南的一个乡土剧团啊，叫建国鸽子戏团，我给他们设计的就是由传统的落地扫到现代的舞台，这个剧场鸽子戏的这个前后对比的这个演出啊。那我那时候在媒体上还有好些朋友，我自己写了一篇文章啊，记者呢，那时候台湾的报纸只有4页啊，不像现在一点，只有4页。第三版是最重要的版面，在第三版写了个编栏来赞助啊，这个理念。所以呢，演出那一天呢、啊，宜兰的乡亲啊，什么有1/3的人起码进不了剧场，国家戏剧进不了剧场，因此呢，就引发到当时的杨丽花啦、这个叶青啦、黄香莲等这三台的这鸽子戏的名角驻台演员呢、啊，觉得不到国家戏剧院演出啊，是有所不足的，或者是矮人一截，那名花园引进去了啊，所以这鸽子戏呢就变成怎么样呢？慢慢的变成了不止本省人、外省都可以来欣赏的这个剧种。精致鸽子戏现代剧场化以后啊，到现在就比较正常了，所以每一年呢都会有这个一些重要剧团在现代化剧场里边演出
这个新编的歌子诗，然后呢一些音乐家，从事音乐的现代年轻的音乐家也投入，还有他的曲调停留在什么歌谣小调。虽然歌谣已经有一些音乐搞音乐的朋友啊，他们要把它板腔化，板腔化啊，也在实验之中，但是歌子戏的音乐的歌曲的这个艺术性仍然停留在什么广大庶民的这种空间里面啊，不能够呢真正像歌舞乐完全融合，歌里边的深情痴情完全融合的这种啊，这些啊，我们如果从学术来看呢，也是很容易去理解的啊，嗯。那以上呢，我们对歌子戏大概是这样子。那现在呢，是开始又说跨文化戏曲，我们讲过了，对不对？跨文化戏曲千万注意，是戏曲为核心主要，不是被人家拉着鼻子，被这个什么艺术，被外国的艺术文化霸凌所产生的不伦不类的。戏曲为主体，戏曲的艺术的什么基本原理要不要守住啊？戏曲的特色，特色很简单，虚拟象征，时空自由流转，这个是绝不能够放弃的，因为这是祖宗留下来，现在世界各民族所无法忘记向背的一种表演艺术啊，这个布莱希特啊，德国布莱希特和俄国的这个斯坦尼什么什么尼舒拉斯基，他们也都赞叹，所以京剧剧场以简致繁是艺术最高的境界啊。这些我们都要守得住啊。那么如果戏曲要现代化，我们的艺术的美质保留住啊，我们语言腔调的这种特质也要保留住。如果不保留这个用美声唱法，那完了，你自己的戏曲艺术就起码在歌唱音乐上就没有你的特色了。所以像类似这个我们可以借助的是西方的某一些啊值得我们去这个醒思的主题思想，但是不要去套用西方的悲剧观念啊，喜剧观念，因为中西的悲剧喜剧的观念是完全不一样的啊，完全不一样的，不必要，他悲喜剧观念是他们的思想哲学里边产生出来，我们中国人是无法和他这个相通的，你也不必要去屈服人家，尤其这个什么应用西方的呢，就好像你把你的脚削足四厘一样，那你看你的脚多痛啊！啊，你勉强穿得进去，你能走路吗？道理是一样的，所以这种我们的文化信心啊，世上许多的再什么了不起的理论，文学的中国文学是从中国文学产生的理论，艺术是从中国艺术产生的理论啊，人类有共同融通的地方是可以参考借鉴，而不是去这个什么一厢情愿的这个套路，那是文学艺术文化的奴隶。